请卢品农、柯建如 SNG 小组在台北报道。而接下来不知道车商会不会觉得也是赚到了呢？就是拥有了男性周年庆的台北国际车厂，在昨天第一天登场，涌进了40,000名的民众进场，而很多的业者呢，在优惠价格上面也互相比拼，光是昨天一天，现场就成交了600多辆的新车，总价值超过了5亿。削肩短裙、劲歌热舞等等，一零彩卧风暴，不同经纪公司 model 难得同台，车商拼了，找来宅男女神刺激人气。大手笔请修 girl， 最杀的还在这，原价157万轿车降18万，再送5万块的触控导航，限量100台，第一天就卖了15台，这一台更杀，直接降20万，100万以下就能带回家，但规定3天内交车，一天内就成交5台。之前前两个月感受到说大家对车展的一个预期的一个心态，那当然我们也适时推出这样的方案，那同时在这个时间点刺激出消费者一个购车的一个决定。但车展的订单的话，大概一天大概20-30张，但是昨天的部分我们成绩大概就有将近40几张的订单，所以就成效上来说，其实是比往年的车展来说是更好一点这样子。比价格还有比赠品，和泰买车送双人机票，中华30加码送单眼相机，福特休旅车降价快4万，马自达更杀直接砍10万，难怪年底买车年份没这么漂亮，还是吸引大批民众前来，尤其男性族群堪称是男性版的百货周年庆，一天内成交600辆，赚近5亿。所以其实年底买车对我来说还蛮有吸引力的啦。车商推促销比修个阵仗，看看能不能继续冲破业绩。东森新闻刘英、黄建伦 SNG 小组在台北报道。国道计程。